来货了，来货了，又来货了，家人们，看看今天这个柴油机全部换完了。都说这样修没有价值，咱今天就跟人家不一样，咱就装，看看修好这个柴油机声音跟新机器有啥区别。还有音呢，还有音呢。17、18三年有。这个没记号啊。你说那个都那个能装那个，那个有记号。知道吧？没记号也能给它对好。要电你说好好的，我们说。蚯蚓那不是？那摇臂给哪们买？新摇臂。知道吧？好了，大轮一上，吊起气，试试吧，还得憋住。